他他你怎么回来了？那个，我刚下高铁，你是不是忙着呢？没有啊。哦。要不你坐那等我一会儿。哦，行行，那你先忙。啊。天真。忙好了。嗯，忙好了。你怎么刚下高铁就过来了？有什么事吗？那个，没啥事。你下班没啊？嗯，差不多了。那个，我带你出去溜达溜达去。我们俩。啊？哎，走。你带我来这干嘛？你这不工作一天了吗？肯定累了，放松放松。来，你这等我一下啊。完了，那个没技师了。哎，别，来都来了，那个你先坐，我本来是想带你去坐摩天轮的，然后摩天轮我打电话问了维修，那个啥，我给你按吧。嗯。哎呦，没事，别来，你躺好，哎呀，躺好，没事了，躺。你干嘛？你不第一次来这种地方吧？嗯。没事，来，脚给我。哎呀，没事，先坐了。今天有点奇怪，又是请我吃饭，又是给我按掉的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事儿？嗯，没有啊，我那个就是感谢你，谢谢你突然给我找的医院，不然我爸到现在可能也还没出场呢。原来因为这个呀？啊，那你这可不行啊！我托人找关系可是费了好大事儿。不，那个吧？嗯，我想到再说。也行。吃饭啊，行啊，坐坐，等一下，这个给你。那个，我妈让我带给你的，我们自己做的土特产，那个别嫌弃啊。哎呀，你给我。啊，那个我要睡觉了。晚安。坐坐。嗯。那个还没吃早饭吧？没呢。干。拿了。你做的啊？能吃吗？什么叫能吃吗？不吃我喂狗。哎，这样啊，吃。嗯，早上起那么晚干嘛？啊，我准备出去发发传单啥的。那个房间事那么多，得租出去啊。啊，行，你去上班吧。啊，那个别忘吃了，路上开车注意点。啊。呀，房屋收租看一下，环境很好的。呀，房屋招租看一下，环境很好的。呀，你咋来了？不想看到我。不是，你这个点不应该在办公室吗？忙好了。哇。传单给我，你去休息一会儿，我来发。别了，我自己没事，我自己发行。给我。不是你个女孩发传单干啥？是。哎。不知道以后谁那么有福气，可以娶到这么好的女孩。朵朵。等一下再发吧，吃点东西。饿了吧？嗯，那真有点饿。你说你一个大老板，你长那么好看，你跟我在马路边上发传单吃个快餐，你不怕被你认识的人看见你笑话你？不怕啊，他们都不重要。那什么重要？给你买两杯辣粉。吃饭。吃完了。哦。怎么还不走？就是这样。啊走，大哥，走，不行，我们现在走。哎呀，走快点。嗯，好。啊，走了。他嫉妒我，走了。